2015年6月26日，就在石墙事件纪念日的前一天，美国最高法院通过裁定，美国正式成为全球第21个承认同性婚姻的国家。对同志群体而言，六月是骄傲的六月。这一切源自40多年前的石墙事件。1969年6月27日，纽约的一家名叫石墙的同志酒吧里，同志们开始反抗警方的无端搜捕，与警察之间爆发了一次严重的暴力冲突。虽然这次骚乱最终被平息，但石墙事件发生的六月被定为同志骄傲月。每到六月，美国、法国、德国、巴西等国的大城市都会有大规模的同志骄傲月游行，成为一道独特的风景。石墙事件成为同志群体争取自己权利的一个开端。以往隐藏在柜子中的这个群体改换了一个全新面貌，更加积极主动地争取正常的生存权利。实现同志婚姻合法化的国家越来越多，勇于出柜做真实自己的人也越来越多。随着同性恋从法律法规中的非刑事化、非病理化，中国社会对同志群体的接受度已有所提升。但时至今日，中国社会仍深受传统观念的影响，对同志群体尚未完全认可，而最为亲近的家人也未能给予支持和理解。同时，同志群体对于自身的认可也存在一定问题，这些造成了中国同志群体出柜困难的局面。站在一个孤单的立场，我很希望很多人陪我，就是可不可以不要每一次提到这个题目的时候，他们只能亮出我一个人是活着的人。就是我们总得给那些爸爸妈妈看看，就是你出了柜不会死掉，不是每一个出了柜的人都被社会逼到阴暗的角落去，最后没有路可以走。